打不着。这个鱼是多滑呀！打，什么情况？打，真的是滑，真的是滑。如果这一杆打不住，我就给你换绝活了。Nice。哎呀，今年也过美了。我是用15年的时间，花了将近300个 W 去学钓鱼的副大厨，结果今年40来岁一事无成。于是呢，我决定帮助一些钓不上鱼的兄弟们去少走弯路。不管你在哪一个城市，只要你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可以一块儿去找到这个原因。那么今天呢，就有人留言说，他偷驴从来没超过3条。跟我约好今天早上7点在这个地方汇合，8点开钓，结果现在9点了，你瞅瞅，现在池子里边人偷驴的人都偷了1个小时了，他现在人还来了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来迟了。你赶紧去打水吧，咱们开饵。偷驴的话就开2斤就行了，你再多开了吧。你看那个1个硬币1毫升，对，开成湿散，水稍微多点，30%的水。可以，手绳一开，加点钢丝团，没问题，走吧，走。那你准备坐哪呀？我想闪大边。最好的位置应该是2个增氧机中间，那才是偷驴的地方。偷驴的时候，鱼少，鱼口弱，调积木，它的动作出来反而会更大。你调的高木，有可能还打不到鱼。这小散炮，你一抽着平一抽着，有动作，有动作，硬了一点点，还得往上顶。扬竿，再钓高一点，继续抽。你看你饵搓小一点的时候，它下降的它这个速度也会变慢。偷驴的时候咱调到目数就比较低，你饵搓大了它容易钻降层。哎，对了，这样一抛竿饵本身偷驴饵软，这样容易掉。头尖挂在下面，上面一压，搓小一点，别大了。这饵抽这么多竿了，泡不能捏了，这会儿就站着这个散泡，有点就行了。来泡，漂子3升，然后把竿线往下压一下，直接分线就下去了。哎，我有点着急了，我给你打一口，你看一下啊。确实打不住，这鱼太滑了，这种鱼打不上，一定要换大钩。咱换一个观410的大钩子，换完大钩子之后，可能要悄悄，小动作不理它，一口2口，你看它跑不了了吧？这就是这个鱼，想吃吃不进去，想吃吃不进去，急了，啪一口进去了，啊，来下户。一旦打不住，要么我就往钝的钓，往钝的钓再不行，咱就给它把饵弄硬。你看刚才搓的这个饵还在草网里面，还没划掉。来，按照我刚才这方法上来钓，小动作你完全忽视它，就没打住啊，黑了，啥鱼嘛？安全带，一旦吸进去，它吐不出来了。来，摸子鱼是锯来了，就是有点滑。哎，你看15拉20，关5，搓2鹌鹑蛋，典型的这种老鱼，电池还在里头。看这个，哎呀，这就1斤半，1.5，打忍不住了。竿太软了，断起。过来。哎，鱼呢？我看一下是不是12点。哎呀，标准的12点啊！漂子不拖走不扬竿。这条毛白白净净的。哎呦，这鱼劲儿是真大！现在钓了有1个半小时了，这是第几个了？这应该是第16个。第16个是吧？对。赶着下午应该上岸是没有太大问题。在这2小时之内，我是把能讲的、我会的、毫无保留的已经讲完了。我感觉这会40斤有了，我使命完成了。
2 hours later， 没想到它开了2斤2两没够用，用量还挺大。这是0加了6毫升2斤，然后蓝的话2斤也加个6毫升，开个13，比早上稍微再湿一点，不容易毛鱼。就这个节奏，不紧不慢。这个鱼。终于，哎呀，来一块帮忙你带一下。偷驴的鱼货，看一下鱼货，老是几片偷鱼，今天这是真的把引座卖了，167斤，501减去我给你报名费用140，来再减个140，减个140，挣了361块钱。今天我的任务是圆满完成了，还满意吗？这里头的2咋的？如果你真的钓不上鱼，你可以评论区告诉我，我到你的城市我去找你，带你一块钓，看你到底钓鱼哪一块有什么问题，咱们一块儿去研究，帮你上鱼。我是付大厨，记得关注我，下一场我去找你，拜拜。